乌战争中，您可以发现到很多的影片都会使用榴弹炮。那么为什么会如此的频繁在使用呢？主要是因为这个榴弹炮啊，它是一款驱射武器，可以从远距离来瞄准敌军。最早的时候是在一战壕沟战之后所衍生的。那这款呢榴弹炮呢，它是具有引信、弹体以及推进剂还有底火四个部分所组成的，直径是155公里，重量有45公斤，炮弹长度是60公分。那使用它的好处，首先第一个是可以使用高爆的材料来精准引导系统，第二呢是它可以装备穿甲弹以及杀伤弹。那当然呢，还有它最远可以打击24公里到32公里外，安全距离还可以再用无人机来辅助观测。那当然现在说是哦，美国已经针对俄乌战争来讲，运输超过150万枚到乌克兰，要给俄乌战争来使用了。而另一部分呢，说是这个华府智库也提到说，射程和弹头的尺寸之间呢，已经是取得了完美的平衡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